泛爱众，哎呀，我就是而亲仁，是吧？然后行有余力，则以学文，是吧？是吧？有这么一句话吧，《弟子规》其实就是按照这个几句话编的一部书。入则孝，跟父母去做事应该怎么样？出则悌，跟兄弟姐妹做事应该怎么样？谨而信，在社会上做事应该怎么样？泛爱众而亲仁啊，我怎么样去亲近更深刻的道理？行有余力，则以学文。所以这个学文就是学那些琴棋书画。大家一定要知道，行有余力，则以学文，就是说我在做人努力已经做得很好的情况下，还有精力再去学点这个琴棋书画，去补充一下，是这样。所以说，真正的中国传统文化的核心，其实是这个所有的这种做人。所以刚才这位咱们可以说听众啊，这位听众说的这个《弟子规》，我希望大家去读一下，他怎么去理解，把这几句话变现了，变现了。什么叫变现？就是你在生活中到底应该怎么做。这物见语是什么呢？就是说不要踩这个门槛儿。是吧？我们小的时候说，这是一踩这个门框，大家会不要踩，会招灾的，对吧？然后这个还有这个勿齐居，齐居就是这人做的像一个簸箕一样，这人做的像一个簸箕一样。其实我在澳洲经常发现啊，小女孩穿着校服在火车站就做的像簸箕一样，是吧？对不对？对吧？很不文明的勿齐居。还有这个勿摇臂。勿摇臂，其实有的时候咱们去看小孩坐在床上或者坐在哪儿，他的腿会来回来去这么动，是吧？然后那个大人也会去说，哎呀，你不要抖，把财都抖没了。真的是这样啊，真的是，大家不要觉得这个是开玩笑。因为什么？说一个人啊，你的生命力到底有多好，到底有多坚固，是因为你生命力的凝聚度有多大，是吧？说这人一看坐在这儿，哟，你神不在吧？是吧？脑袋都飞了，就想这个就说明你生命力在逐渐的差了。人越活就是越分散，你摇其实就把你的这种生命力逐渐的散开了，是吧？不仅仅是精力，包括财富啊什么的，真的是这样。所以我们看中国传统文化教人，它就是从这个具体的生活的所有的一举一动里面啊，去让你能够成长。所以《弟子规》可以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入门手段。另外，其实这位同学啊，我想跟大家交流一个想法。我跟龚院长就交流过，我说我特别想做一件事情，在墨尔本，咱们志同道合的人坐下来，从头到尾，哪怕是什么经典，学一部，是吧？从第一句话到最后一句话，咱们去学一学。我觉得这个学完了以后，对大家。我觉得还有一个什么啊？咱们说蒙学的蒙，这那位家长，我觉得你蒙学的蒙是什么意思？启蒙。什么叫启蒙啊？蒙，咱们说白了啊，说这人蒙着一块黑布，什么也看不见。启蒙，我把这块黑布给拉开了，我让你看见东西了。人这一辈子，谁能说自己现在已经启蒙了？对吧？所以是什么？中国的传统文化没有次第，上来就是最高等的，知道吧？我们就奔着终极智慧启蒙去，啊，能够把这个蒙开开。所以，我为什么要说这句话？就是无论《论语》《大学》《中庸》《孟子》，还是《千字文》《百家姓》《三字经》《弟子规》，如果你任何一部书从头到尾看了，再看其他的书，触类旁通，说的都是一件事。是吧？都是说的一件事。所以呢，我们的学习其实很简单，只要你踏踏实实的看一部经典下来，学下来，其他的就可以去自学了。哎，你就可以在生活当中不断的去实践，不断的去总结。好，还有其他人有问题没有？想沟通的？好。问先生你好。哎，你好。我刚来墨尔本，在一个学堂里边，我们那个孩子每天读《论语》啊、《孟子》啊，读7、8个小时。对。我也这么读啊，所以您今天讲的每句话、每句经典，我都感觉特别的就能够入心，因为比较了解嘛。所以我建议这个大学生学经典啊，也可以这样把《论语》读个100遍，先不看解释，
然后再看解读的特别轻松了。对。我现在每天都这么读，特别有收获。但我现在一个很大的困惑是什么呢？就是《论语》里边道理我都明白，包括大学、中庸我都很明白了，但是做不到。对。太难了啊！尤其大学、中庸更难。《论语》里面有些话，很多话也是做不到，所以导致我就有点怀疑了，有点虚无了。我想请您指教一下。不敢指教，就沟通交流一下，非常的好。我觉得这个其实这个比我这跟这儿西西者也要强得多啊。这个首先第一点，这位听众啊，跟我们分享了一个学习传统文化的办法，就是背。我首先要说背啊，背是这个世界上学习东西最牛的方式。现在很多人都在去质疑中国，中国孩子死记硬背，是，他死记硬背没有错。看他死记硬背的是什么东西，知道吧？你背一小马过河，背得再熟有什么用啊？是不是啊？你要背一套经典下来，大家会，这个方法非常的好啊。背一套经典下来是这样的，我们在开蒙的时候呢，经常让小孩去背这些百千三、论语，也不用给你讲，是吧？包括那个鲁迅当年说狗不叫的时候，他觉得那猫叫不叫呢，是吧？他是这么去回忆自己的童年的，是吧？但是花3到5年时间把它全背下来以后，再去跟老师学习，真正的中国传统文化是这样的啊，老师也没有书，学生也没有书，两个人都融入血液。我说一句话你也读过，你说一句话我也读过，我们遇到什么具体的实践的事情了，我们可以拿这本书这句话去验证，这就是中国传统文化教育的方式。所以呢，在这里我还想多说一句其他的话，大家现在都在抱怨中国的教育。我觉得中国的教育不是中国教育的问题，中国教育的问题是西方制的教育在中国不适应的问题。因为中国的人口太多了，它的毛病爆发的更那个尖锐一些。中国的传统教育不是这样的，现在全世界都是西方的，是吧？对不对？好，这个话题搁一边。然后第一，他说的背，当年有一个我上次跟他们去讲课分享过一个人叫辜鸿铭，是吧？谁知道辜鸿铭？好。辜鸿铭好像会14国语言吧？他不是会啊，不是说我会说中文，你好，不是啊。辜鸿铭会那个语言是什么样子的啊？他在这火车上拿一张英文报纸，就没事挡挡脸，拿反了，然后英国人这认字儿呢，当时给你读，反着读，读完了说你这文字用不着我正着读，知道吧？然后。辜鸿铭他是学任何语言都是背，他把那个什么《失乐园》呀，什么就那些就我们能想到那些名著，数百万字的名著，从后往前背。他其实不是中国背景的人啊，他是好像是马来人是吧？母亲是法国人，然后那个父亲好像是华裔，然后呢，其实受的中国教育小时候并不多，但他接触中国的文化以后就不行了。就觉着这个是世界上最牛的文化。当时胡适他们俩都去北大嘛，胡适也是从美国回来的，对吧？长得跟吴彦祖似的，很帅，是吧？去教英语的时候，辜鸿铭在底下就直接说：“你教那个英语，全是 Labour 说的 ，God day 买。”真的，他说你那根本就不是正式英语。我告诉你什么意思？就是说，一个在西方生活了这么久，这么了解西方文化的人。他当接触到中国文化的时候，他那样的自豪，是吧？所以话说回来啊，辜鸿铭学的就是这个方式，他学语言就是背。所以我们对于经典首先要背。第二点，你说的我很多东西不理解，对吧？很多理解做不到。中国的文化是这样的，知行合一，对吧？所以你就一直要做到一个什么知行合一是什么？很简单。说一个人知行合一了啊，挺难的。这个时候人显着有点什么呀？显着有点傻。老子说叫人读察察，我读闷闷，是吧？有这句话吧？什么叫人皆察察？什么察察是什么意思？就是可机灵了，是吧？哎呀，那边房子又降价了，是吧？可机灵了。我读闷闷是什么？我读闷闷，什么也不知道，是吧？哪有个便宜菜我也都不动心。你会显得有点傻，但是最终的大智若愚啊。其实真正做起来并不难，有标准。什么标准？就是儒家所说的，你跟你的父母，是吧？我不知道你结婚没有，结婚了吗？
好，结婚了。我太太也在这儿啊。你的另一半是你这个世界上修行的最好伴侣。大家记住这一点，不要换道场啊，就这一个道场就够了。换道场是没有用的啊，就是说，哎，不要企图说我用换道场的方式能够怎么样。但是你通过跟一个人去每天生活在一起的接触，你才了解到哦，原来人和人如此难以沟通。那么你怎么去做到无我？怎么去做到和顺？怎么去做到让事情顺切的发展？这个就是智慧的一个培养。所以有的人我就说，哎呀，我现在已经罗汉级的了啊，我现在什么叫什么一环果呀，还叫什么？我已经这样了，哎呀，但是我那老婆我得离远点，我受不了，没戏。就是说，在生活当中任何一个具体的难题都是对你的考验，就这么简单。因为我不知道你有什么具体的事儿，我们生活中任何一个具体的事儿，今天我开车了啊，有人过就别了我一下，哎呦，我这一天都不舒服，这个是一个机会。你去考虑一下，哎，我怎么去做到啊？我怎么把它想通了、想明白了？是这样的，好吗？好，我不知道可以吗？这个，还行啊。那其他别人还有没有想跟大家一起沟通的？好，因为时间的缘故啊，非常感谢大家能够参加我们这次文化推广活动。因为我首先想说一件事啊，今天的主角不是我。也不是孔子学院，也不是新华世子会，是我们在座的每一个和不在座的每一个中国人。这就是我们说把它文化作为公益。为什么？什么叫公益？公益就是以公众的利益为上，让公众真正得利益。在佛经里边有一句话，每次佛点完了就说叫得真实利益，对吧？是吧？是不是有这句话？我们文化公益就让大家从内心里边得到真实利益。所以希望呢，大家以后能够一起来去修身养性，推动我们中国自己的文化。另外还有一点，我最后再说一句话啊，跟留学生们说一句话。我遇到过一个老师，我很尊敬的老师，每次在跟我们留学生讲话就会说一句话，说你们要想想怎么为澳大利亚做贡献，啊，没有错误。但是我告诉你，什么叫中国人啊？中国人是我不仅要为澳大利亚做贡献，我不仅要为中国做贡献，我要为全世界做贡献。这是中国人的达则兼善天下。好，今天就到这里，谢谢。